咒术回战中的敏敏是一位在高中毕业后立刻成为自由术师的一级咒术师，他独自行事，不隶属于任何组织，拥有与其他咒术师不同的独特经历。我将详细介绍敏敏与金钱的关系，他与弟弟悠悠的联系，及他的术士黑屋操术的能力等等。在影片开始之前将会有剧透内容，如果在意可以先去补漫画再回来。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吧。敏敏是谁？他是一位高专毕业后成为自由的一级咒术师。敏敏在完成咒术高专的学业后立刻成为了一名自由的咒术师。虽然他不领取咒术高专的薪资，但如果有需求他会接受高专转接的工作，同时也自行接受非高专转接的工作。平常敏敏都将他的长白发分成前后两缕，绑成两条粗三股辫，并且拥有杰出的身材比例。他与五条悟是学生时代的前辈和后辈的关系。他的性格特点是财迷，只要给他大笔金钱他基本上会接受几乎所有的工作。他曾说过，除了金钱我无法理解其他义务，所以他可能是相对冷酷的性格。悠悠在色谱事件中，悠悠是唯一的亲弟弟，他们两人都来自咒术师家族，并且他们的名字都被揭示为假名。悠悠也接受了咒术师的训练，除了负责携带明明的巨大斧头作为武器外，他还能够使用心阴流的简易领域来对付领域问题。此外，在涩谷事件的卷索战中，当明明陷入困境时，他们能够瞬间移动到马来西亚的吉隆坡，这被揭示为悠悠的咒术效果。悠悠对于明明作为咒术师和自由活动的重要性不可或缺，但根据姐姐只是把家人当作雇佣关系爱主罢的言论，明明可能也向悠悠收取金钱。由于他和悠悠一起使用假名，我们可以推测他们之间有血缘关系，因此可能正在考虑以金钱的力量建立一个与现有咒术界不同的咒术组织。明明在五条悟等人是高专二年级学生的时候已经毕业并成为自由的一级咒术师，现在我们知道他是31岁的安克基的前辈，所以他至少是32岁以上。悠悠根据外表估计约为12至15岁左右，所以姐弟之间有约20岁的年龄差距。以效益潜力来衡量生命的价值，明明对金钱有着极高的崇拜，他用效益潜力来评估一个人的存在价值及该人能够带来多少预期收益。金钱是他衡量事物价值的标准，一切都取决于金钱，因此有时他会支持高层，并在京都姐妹校交流会上为了不让五条悟发现虎杖周围的录像而将金钱寄给乐言寺加深，以掩饰虎杖的抹杀命令。他不仅是为了某个目的而储钱，而是在参与一场金钱积累的游戏。根据官方粉丝手册的提及，明明的储蓄金额异常庞大，他的储蓄金额接近500亿日元。明明是个无论在什么情况下都将金钱视为极为重要的人。目前故事中没有显示出他重视除金钱之外的东西，我们可以认为他是一个取决于金钱的存在，可以成为朋友或敌人。储蓄金额如前所述是异常庞大的，但他对金钱的敏感不仅表现在对大笔金钱的兴趣上，还表现在对金钱的声音的敏感，听到落下500日元硬币的声音就会判断为呼啸而出现。此外，虽然他表示并非为了某个目的而储蓄金钱，但明明的名字可能源自4字成语明明之志，这个词的意思是心中有一个不为人知的志向，这可能意味着明明的行动中存在尚未被揭示的志向。五条悟要汇入1000万日元给明明。在一年级生的三人组在88桥之战中各自击败了特级咒灵咒台九香图后，明明收到了从五条悟汇入他账户的1000万日元，他当场在提款机前大笑不止，因此他与东堂葵一同推荐虎杖悠仁、定期蔷薇、伏黑会、熊猫和禅院珍惜等五名成为一级咒术师。由于明明的行动与金钱有关，上层部有可能知道五条悟汇入了大笔金钱给他，但由于明明是自由的咒术师，他可以编造故事声称接受了五条悟的工作而不会引起问题。追求强大的力量，明明对于咒术师的实力非常执着，他认为自己的术士黑屋操术仅仅是掌控乌鸦的技能，因此他拼命地训练身体提升战斗技巧，以便在没有术士的情况下也能战斗。当时他告诉自己咒术师的真正价值不在于术士，但他也极尽所能地追求身体能力和靠咒力强化身体的极限，最终陷入了无法再变得更强的绝望。后来他重新面对了术士黑屋操术，通过扩展对术士的理解成功提升了受到复制的术士效果如神风，并在一级咒术师的地位中绽放光芒。明明擅长使用长约他身高一般大小的大斧进行近身战斗，通常由悠悠负责携带。
由于他所使用的咒式原本不太适合战斗，因此他在年轻时就努力锻炼身体，以确保在没有咒式的情况下也能参加战斗。观察他轻松地操控着巨大的斧头武器，可以想象他的肌肉力量相当惊人。他拥有足以击败低级咒人，当然也能轻松击败大部分敌人的实力，但从他美丽的外表来看，很难想象出这种力量。术士黑鸟操术，尽管外表肌肉发达，但明明使用的是一种名为黑鸟操术的咒术，能够操控乌鸦，它可以与乌鸦共享视觉，将视野中的事物显示在监视器上并与他人共享。这个咒术本身的攻击力并不强大，明明自己在故事中也自认为只是操乌鸦而已，挺弱的对吧？因此这个咒术似乎更多用于辅助战斗，如周围的锁敌和侦查，而不是用于战斗场景。必杀技神风，明明自己也心知肚明，他的咒术看似不易于作为攻击手段使用，但实际上他拥有一张强力的底牌，这个底牌名为神风，他可以强迫操纵的乌鸦自我牺牲，然后对敌人进行强力的冲撞。这个技巧的代价是迫使乌鸦自我牺牲，但由于原本这些动物的咒力极微弱，所以这个技巧具有足以击败特级咒灵的威力。由于咒术的特性是代价越大效果越强，因此以乌鸦的生命作为代价的这个术士或许可以产生如此高威力。值得一提的是，迄今为止唯一能够阻止神风的人是五条悟，当时是五条悟在禅院圣耳战后崛起，曾要求明明进行实验，对于他在何种情况下成功阻止了明明使用神风这一点令人好奇，他能够防止具有击败特级咒灵威力的术士实在令人惊讶。至于明明有没有领域展开，目前官方还没有透露出来。明明作为一级咒术师具有强大的实力，但目前尚不清楚他是否能够使用领域展开。即使没有领域展开，他的实力已经足够强大，但人们也很想知道他使用领域展开会是什么样子。我看网络上有人在讨论明明的身份，明明身上有很多谜团，是一个非常神秘的存在。一些粉丝间传言他可能是中国人，但他的出身尚未明确。当查阅明明这个词汇的词典含义时，会出现黑暗的状态、看不见的事物、情况不明确的状态等意思。对于一个没有所属，只要给钱就会行动的自由咒术师来说，这个名字或许非常贴切。明明只要有钱就会接受任何请求，但他对高专时代的后辈五条有一些特殊的尊重，五条悟也看中了他的实力才贿赂给他。可以说在某种程度上，这两个人的利益是一致的。尽管拥有美丽的容颜和令人羡慕的身材，明明却有一种对金钱热爱的特质，这种反差使他成为一个受男女喜爱的角色。虽然他的战斗场面在与咒祖师对抗中首次曝光，但他的肉体素质令人印象深刻。明明和他的弟弟悠悠一起幸存，但他如何幸存下来的情节尚未被揭示。他曾提到使用弟弟的咒士将自己传送到马来西亚，这也引起了人们对这个咒士的好奇。由于他的角色设定是只要有钱就接受任何委托，因此也有人担心他可能被咒祖师方面收买，但我们期待看到明明在故事中的未来发展。你们对于明明这个角色有什么看法？欢迎你们留言告诉我，我们可以一起讨论吧。那我们下个影片见，拜拜。